我今天可能会花比较多心思在这一个身上，因为它毕竟呢有17个颜色，欣赏一下。我身上穿的这一件呢是紫色，再来是米白色、杏色、玉紫色、卡其色、宝蓝色、灰色、黑色，基本色黑色哦，咖色，这个是咖色。你先给我，手快断了，还美？你以为结束了吗？湖蓝色、玫粉色、粉色，给你们比较一下哈，粉色、酒红色、深藕粉、皮粉、海青绿、绿色，它就是绿色，你看它有多多。如果买过哈佛家的纱裙，不需要多做介绍了吧？因为他们家的纱裙就是质感很好，价钱又非常的亲民。来了，我穿上这个是什么？我现在穿这一件纱裙是深藕粉。我刚穿 T 恤，它可以比较休闲，可以搭布鞋，纱裙配 T 恤，然后搭布鞋。那现在如果我想要穿的比较气质优雅一点，我就可以搭一些像这一种衬衫啊，然后再搭纱裙，然后穿个小凉鞋。